大家好，我是木子李。天气变凉，我里边也穿上厚的衣服了。今天咱们给大家拍摄一期大众高尔夫的视频啊，这是一期高尔夫7的视频啊。说实在，现在大众高尔夫8已经上市了，这款车其实没有什么看头了。但是咱们本期视频啊，主要讲的是维修的要点啊。好，咱们随着镜头一块去看一下。咱们来到前脸位置啊，看到前脸，咱们可以看到这款车有很多地方都已经爆漆了。这个爆漆的根本原因我也看过了，这个车它应该是在下方修理厂维修的。可以看到前杠内部颜色它是黑色的，这证明这个前杠是个副厂的前杠，而且并没有喷涂底漆，而是直接喷涂了面漆。可以看到这个漆面，之前我也跟你们说过啊，有些地方一分价钱一分货，便宜的货肯定是这样的。看到没有？这些位置啊，同样也是，还有这些位置啊，看到没有？这个漆面根本不可能附着在上面，也就是当时刚喷上去的时候，看到没有？一块块的，跟狗皮膏药似的，真心难看。咱们继续看，这是装配牌照扣的地方。在修理厂的地方啊，它没有专门的这种铆钉啊，它装配牌照扣怎么给你装配啊？就打子公司，看到没有？这就是打子公螺丝打的眼儿，它没有拉铆钉的设备啊，也没有铆钉，所以它就这样给你选择装配啊。这辆车今天车主过来是准备走保险进行维修的，可以看到啊，这个前杠这个位置啊，还有叶子板这个位置啊，都是有刮蹭的。咱们继续看。车门位置啊，这个位置也是有磕碰，也是有掉漆的。咱们看一下，这次啊选择把这个车门也一块喷了，还有后车门位置可以明显的看到变形位置，看到没有？咱们继续看后叶子板位置，后叶子板位置也是有变形的地方，而且这些位置啊漆面已经被磨损掉了。还有后杠位置啊，后杠位置可能有人说这个磨损比较小，抛光就可以了。但是咱们继续看，看到没有？这边直接被坑掉一块去啊！咱们看一下这个位置，看到没有？这个后杠应该是个原车的，它有铆钉的，铆钉结构。好，大体带大家看一下，咱们开始准备维修。这一次喷漆啊，喷这一整面，加上2个前杠，还有一个右前叶子板。大家都知道，在我们这喷漆呢，首先反光镜、门把手、车门外压条都要拆解下来。现在开始动手拆解。现在车门护板拆下来了，咱们看一下车门护板这个位置啊，它是真皮材质的，但是这下方它是织布的，可以看一下。其他位置都是塑料材质。这是内部啊，内部由多种东西拼接而成的。这个位置啊，它是个氛围灯。看一下拆下车门护板之后，车门内部啊，看到没有？密封的比较整齐啊，整体线束也比较整齐啊。这根铁丝啊是我装的，因为它的反光镜线束啊要从这伸进去啊。这个车门是个原车车门啊，可以看到这边有底盘号。好的，前车门拆解完成，反光镜、亮条、门把手堵头拆掉了，一会儿还要开关车门，所以没有把这块给它拿下来。那几个小刮蹭就不带大家看了。今天咱们看一下这个躲后门啊。躲后门由于它变形的位置啊，在金线位置啊，咱们首先采用记号笔给它画了一根金线，然后咱们采取打垫片的方式进行维修。打垫片的时候，按照这个金线的位置进行打垫片就可以了。好了，咱们开始打垫片。现在已经打完垫片了，按照这个金线位置打的。现在准备开始给它进行拉伸，一个手拍摄，一个手拉伸，一块看一下。可以看到这个金线已经稍微出来了一部分。现在咱们继续拉伸，现在已经拉伸完成。大家可以看一下这套金线。现在咱们把垫片取下来进行轻微整形，已经取下来了，打磨一下砂轮，看一下效果。好的，现在整体基本维修完成了。然后前面我也给它把中网拆了下来。为什么把中网拆下来呢？大家可以看一下，这个前杠买的新杠，它没有在下边给它喷涂底漆啊，而是直接把杠装在车上面，然后给它喷的漆，把中网也装上去喷涂的。这边整体这一面全部给它维修了，然后就是维修面积比较大的，就是这个后车门位置了。车门的维修过程，咱们也简单给大家录制了一下。
你像后杠还有后叶子板稍微打磨一整形啊。后车牌还有挡泥板，咱们都给它拆除掉了。说1000到1万啊，它这个杠啊自己买的，自己只能这样承受了。然后这次喷涂的话，只能尽可能给它处理一下了。好了，咱们本期视频到此结束，欢迎大家积极在屏幕下方评论、点赞、留言。有喜欢我视频的点点关注，咱们下期视频见，再见。